我以为我和校草是双向暗恋，他只欺负我一个人，而我默默被他欺负，谁也不敢先表白。直到有天，我发现他喜欢的是我闺蜜，又欺负我家小易是吧？看爹揍不揍你！看着两人亲昵打闹，我决定放下所有暗恋。几个月后，闺蜜问校草：“你最近不欺负沈一里了，是不是喜欢人家？跟爹说说。”校草装作不经意似的望向我，耳廓泛红。喜欢。我荒唐笑出声。好恶心啊，这不会是表白吧？课间跑步的时候，我被陆林撞出队伍，摔在操场边。闺蜜林静欢气炸了。靠啊，陆林你又欠揍是不是？被喊到名字的男生漫不经心回头看了一眼，嘴角勾着笑。不知道你们班里有没有这种男生？坐在最后一排，桌下塞着篮球，数学满分，语文却是倒数。某天你成绩下滑，被老师谈话，他突然出现，笑着给老师打岔。于是老师只顾着骂他，挥挥手饶过了你。他总是穿一件黑 T 搭配蓝色校服裤，简简单单却格外好看。一头凌乱黑发，帅气的脸棱角分明，身上满满都是阳光的味道。上课时，很多女生悄悄回头看他；打球时，球场外也总是站满了害羞的女孩子。偏偏他身边只有好哥们，从不和女生走得太近。对他有好感，好像是再正常不过的事。我一定让陆林好看。林静欢扶着我回班休息。陆林从不跟女生走得太近，我俩却是个例外。陆林喜欢欺负我，故意撞倒我的水杯，故意藏起我的试卷。我性格内向，每次都是林静欢替我骂回去。有人说陆林暗恋我，才会用这种方式吸引我的注意力。也许我们都是笨蛋，这场暗恋谁也不敢开口。刚进班，林静欢指着陆林大吼：“你过来给小易道歉，别让你爹亲自动手啊！”陆林随意灌了一口水，笑着朝门外跑。狗陆林，别让你爹抓住！林静欢长着一张精致乖巧的脸，骂起人来奶凶奶凶的，直接追出教室要揍陆林。走廊的窗口能看到夕阳，少女在橘红色的晚霞里追着少年奔跑，两个人的笑容格外好看。那一刻，我忽然懂了小说里写的青春是什么样子，只不过是他和他的青春，没有我参与。追着追着，林静欢突然晃了一下，慢慢捂住小腹。陆林倏然皱眉：“你怎么了？”林静欢咬了咬唇瓣：“你爹今天姨妈痛，不想和你闹，快去给小易道歉，他都受伤了。”陆林焦急走来：“你受伤了？你聋了？你爹说的是小易受伤了，还不给小易买奶茶道歉？”陆林愣了下，这才望向林静欢身边的我，目光里的担忧、焦急一瞬间消失不见。林静欢让我别说话，于是晚自习时我们都喝到了奶茶，是最近很火的游戏联名款，听说排队4小时都不一定买得到，找代购要加50块钱，全糖不加冰。看到杯套的那一刻，林静欢忍不住捂嘴尖叫：“小易，小易，这是我老公哎！”我并不认识杯套上的角色，依稀记得林静欢朋友圈发过，我甚至乳糖不耐受，喝了会肚子疼。鬼使神差的，我转头望向最后一排，陆林懒懒靠在椅子上，似笑非笑地望着林静欢的方向，眼眸里沉满温柔笑意。那一刻，我全都懂了。世界上哪会有这样巧的事呢？我暗恋的人恰好也暗恋我，我早该清醒的。他怎么可能喜欢我这种又胖又丑的女生？晚上回家，我照了照镜子，镜子里的女生皮肤偏黑，头发因为自来卷梳成马尾，总是乱蓬蓬的，140斤的体重，即使像林静欢那样穿 JK， 腿也粗得不忍直视。这张脸实在算不上好看。妈妈问我今晚为什么不愿意吃饭，我反问她：“你觉得会有人喜欢我吗？”妈妈很认真地喊我名字：“沈一里，女孩子不要为了别人喜欢而活，你要自己喜欢自己。你从小就内向，不爱把心里话告诉我们，没关系，我们尊重你。但你要记住，外界的声音都是参考，你不喜欢就不要参考，专心爱自己就够了。”第二天刚进班，林静欢的声音传来：“哎呀，护手霜挤多了，陆林过来给你涂点。”陆林来教室前面扔垃圾，抬头撞见我，仿佛看了一团空气。我不涂。林静欢不开心地皱眉：“快点过来，别让你爹生气。”小易帮我按住他，别让他跑了。陆林下意识歪头看我，我直接无视他，走回座位。哎，小易，算了，董超过来给你涂点。传卷子的男生笑嘻嘻凑了过去，顺便捏住林静欢脸颊。林静欢一边捂嘴笑一边捶他：“敢欺负你爹呀？看我不打你！”陆林在教室前面看着，眸色冷得可怕。他阴着脸朝林静欢走去，路上忽然停下，抬手抢走了我的卷子，撕了。我的手还按在卷子上，卷子瞬间被撕成2半。林静欢立刻气鼓鼓地望向我们，把董超晾在一边。陆林，你有手欠是吧？不许欺负小易！话音刚落，我直接把卷子团了砸在陆林脸上。陆林下意识大吼：“你有病啊！”所有人都愣住了。我走到陆林桌前，拿走了他那份空白卷子，写上自己大名，然后冷冷警告：“我看你有病，管不住你那双贱手，就让你爸妈带你去治治呢。宛平南路挂个号又不贵，活该，傻了吧你！”我们家小易也是有脾气的。林静欢第一个跳到我身边欢呼，叉着腰朝陆林嘚瑟。老师已经进班了，陆林只好压制住心中的怒火，临走前弹了下林静欢的额头：“靠啊，你敢弹你爹！上课了，都回座位。”被老师警告，林静欢委屈地走回了座位。林静欢坐在我后面，课上到一半，她同桌嘟囔说：“好香啊！”两人四处乱嗅，林静欢突然说：“傻了吧你，这是我们家小易的体香。”说完她才意识到正在上课，全班齐刷刷地朝我望来。空气安静1秒，陆林先笑出声，紧接着全班大笑：“不是吧，就他还体香？又胖又丑，估计是用香水掩盖体秀吧。”都安静，专心看卷子。胡说什么呢？虽然老师警告过，可还是有无数古怪的目光在我身上流连，让我如坐针毡。林静欢为什么这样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小易，我当时就想开个玩笑。刚一下课，林静欢立刻红着眼圈来找我道歉。几个男生在后面看好戏，林静欢可怜巴巴地拉我袖子。我不会化妆打扮，我第一次闻见这么好闻的香水，我没忍住，所以我不懂你什么意思。你脸上的素颜霜内眼线裸色唇彩都不叫化妆，我只是换了款洗发水，到底有什么好惊讶的？林静欢一下子收回自己的手，像是受到了惊吓的小兔子，红着眼圈轻声抽噎。对不起，你怎么才肯原谅我？我也不想6年的闺蜜情闹得太僵，于是叹了口气，抱起课本赶去下节课的教室。等我回来再说吧，我先去上课。
高三选科有一些冷门搭配，上课的教室是流动的。林静欢继续上化学要留在本班，我上地理要早走几分钟去其他教室。出门时遇见班长，他好心提醒了我一句：你为什么和林静欢成为好闺蜜呀？她上辈子就过你的命。我说话比较直，但有的心机婊就喜欢找个背景板来衬托自己又美又可爱，并且不用担心背景板和自己抢男人。她和你当闺蜜是什么心思？反正你掂量吧。我愣了许久，并不想用恶意来揣测林静欢。我们初一就认识了，那时候我因为胖和自来卷被班里男生起了个外号叫海带，是林静欢骂了所有欺负我的人，主动做我的好朋友。这6年有许多女生想加入我们的友谊，全都被林静欢拒绝了。她说我们要做天下第一好的姐妹，她一辈子都保护我，赶走欺负我的臭男生。我不相信她是班长说的那种人。下课回班，我桌上摆着一杯星巴克，我爱喝的口味只有林静欢知道，应该是她特地买来道歉的。左思右想，我决定给她的游戏号充个礼包，主动和好。找到林静欢时，她正在走廊里和陆凛说话。都怪你，你爹现在跟闺蜜吵架了，你说怎么办？陆凛皱眉，你们女生的事我怎么知道？林静欢嘟着嘴掐住陆凛的胳膊，要不是他先拿卷子砸你，爹才不会帮你报仇呢，你有没有良心啊？还有别装作不懂，女生吵架归根结底都是因为嫉妒啊。爹跟你关系太近了，沈依离喜欢你，所以嫉妒我，以后离你爹远点吧，咱俩就单纯的父子关系，我可不想因为你而失去一个好闺蜜。陆凛仿佛听到什么天大的笑话，眉头紧拧，沈依离喜欢我？开什么玩笑，那头肥猪，我可不喜欢他。说完想了想，又急着补充一句，我欺负他单纯为了好玩，你应该懂吧？林静欢像是听到了满意答案，缓缓勾起唇角，窗口的风让他打了个喷嚏，陆凛立刻脱下外套丢给他，算你小子孝顺。林静欢头小脸小，整张脸埋进外套里，只露出一双湿漉漉的眼睛看着陆凛，可爱到不行。爹知道你不喜欢那么肥的，我是男的，我看见他也萎了，哈哈。林静欢笑的时候，我就站在两人身后，只感觉浑身的血液都凉了。陆凛足足有几秒钟没说话，然后疑惑道，你和沈依离不是好闺蜜吗？怎么这样说她？林静欢轻咳了一下，带着几分娇嗔说，我和你们这群臭男生不一样，我怎么可能真的骂小易？是开玩笑而已。我俩私下里经常开玩笑，他还骂我有妇科病，和咱班男生都睡过呢。呵呵，女孩子的友谊比你想象的复杂多了。陆凛眸色微变，高声怒道，他怎么能这样造谣？他还说你什么？林静欢委屈的低下头，正要开口，我突然横插进来，我还说什么了？我也很好奇，让我也听听啊。啊，小易你怎么来了？林静欢吓到脸色煞白，慌乱低下头，假装什么都不知道。沉默的空气中充满了尴尬，我忍不住甩了林静欢一巴掌。开玩笑要两个人都觉得好笑，你一个人认为好笑叫冒犯，背后骂我还要装成受害者是吗？你敢当着我的面说我造谣你什么吗？我这些年对你还不够好？连声质问让林静欢吓出了眼泪，连睫毛都透着红，死死咬住娇唇不敢说话。陆凛心疼的挡在前面，沈依离你够了吧？有必要这样欺负她？我只骂她没骂你是吧？追女孩连句喜欢都不敢说，只敢欺负她，朋友找话题，朋友活该当这个大冤种吗？她是嘴贱，而你是纯纯的窝囊废，什么垃圾？陆凛骤然握紧了双拳，像一头被激怒的野兽，死死瞪着我，脸色铁青。你再说一遍。上课铃已经响了，我冷笑着转身离去，不再和他们浪费时间。你想听可以把我的话录下来，回去反复细品。你也可以继续针对我，反正你惯会欺负人。还有，我确实又胖又丑，你俩一个帅一个美，可也没见你俩成明星啊，也没见高考给你俩单独加分啊。天桥的乞丐一天还能挣个10块8块，你俩蹲那连1分钱都挣不到，不知道成天高贵什么东西。回座位我才发现，那杯星巴克是别人喝过的，手机尾号也和林静欢的不一样，多半是上节课坐我位置的人留下的，都是我自作多情。我笑着把咖啡丢进垃圾桶里，也丢掉了我和林静欢6年的友谊。周末我去把头发剪短了，高三时间紧，少花点时间打理头发就能多睡一会。可我这种自来卷剪短发会炸成鸡窝，于是在理发师的推荐下拉直成了齐肩短发，很漂亮吗美女？这个发型清清爽爽的，像我高中的班花。镜子里的女孩依然是那张脸，普普通通的五官，不笑的时候唇角是平的，乌黑垂落的短发修饰出几分冷清气质。理发师拿出染发膏让我选，班花染个榛果灰棕或者黑茶色，保准让你变得更漂亮。高中不可以染发烫发，我摇摇头拒绝了。黑色有点沉闷哦，男孩子们喜欢纯欲一点的，这几种老师看不出来。不用了，顺便帮我把会员卡退掉。我不需要讨男生喜欢，我想换一家尊重顾客的理发店。理发师不敢置信地看着我，整张脸慢慢涨成了猪肝色。其实我已经明白了妈妈的话，我的头发就是黑色，不管别人觉得漂亮还是丑，我就是这样，不管他们喜欢还是不喜欢。周一进班时，我的新发型让大家惊讶了一下。班长发卷子从身边路过，冷不丁来了一句，这发型不错，适合你。我礼貌笑笑，忽然察觉身后有道灼热的目光在偷看，转头望去，陆凛慌慌张张低下头，假装在忙。这时林静欢进班了，她披散着长发，发尾卷成了柔软的波浪，还大胆染成了棕色。软糯的米棕色透着一点黑发本色的冷清感，不经意地拨弄几下发丝，瞬间在班里引起轰动。董超朝林静欢吹口哨，欢姐烫头发喽，我要告诉老师去。林静欢笑着走到座位，一边绑头发一边和董超打闹，烦不烦啊？别惹你爹，你爹只是随便弄了弄，滚滚滚。董超故意揉乱林静欢的长发，于是他攥起小拳头反抗，脸颊泛起可爱的红晕。一片笑声中，陆凛起身朝林静欢走来，陆凛过来，帮你爹拿一下皮筋，你爹要绑头发。林静欢掏出一根粉色皮筋要套到陆凛手腕，谁知陆凛没有搭理他，停在了我桌前，骨节分明的大手按住了我的卷子。沈依离，我不是你说的那种人，我不是故意欺负你，找话题追你闺蜜，我没有那么幼稚。如果我喜欢一个女生，我会直接告诉她，绝不拐弯抹角。空气凝滞半晌，我冷漠地推开陆凛，漫不经心道：哦，关我屁事。换做从前，如果陆凛主动找我说话，我可能会小鹿乱撞一整天。
如今放下了那些暗恋，心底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。他好还是坏，成熟还是幼稚，都与我无关了。也许是高三压力太大，我2个月瘦了10几斤。妈妈凌晨为我送夜宵，站在身后一阵心疼。不能歇歇吗？先睡觉吧。我摇摇头拒绝了。放弃陆林之后，我才意识到从前荒废了多少光阴，我必须加倍努力才有机会考入名校。妈妈送的夜宵是一块提拉米苏，我也拒绝了。林静欢喜欢各种零食甜品，总是把腮帮子塞得鼓鼓的，像小仓鼠一样可爱。可她真正吃的很少，为了不浪费，剩下的零食全让我吃掉。提拉米苏是林静欢最喜欢的，我看了就恶心。年末的时候，学校要举办运动会，这是高三毕业前最后一次运动会。林静欢作为文艺委员，精心准备了班服和节目，还占用晚自习安排比赛项目。最后一堂课，老师刚刚离开，林静欢突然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不是吧，沈依林，你班服定 S 码？安静的教室里，这道笑声格外突兀，仿佛怕大家没听见似的。林静欢又问了一遍。我88斤我都穿 L， 你140斤你穿 S。班服是某宝店批发款，尺码都是偏大的。而我从小被教育买衣服要买最合身 ，S 的肩宽胸围衣长都合适，也符合我168的身高。我哪里选错了？林静欢惊讶完，立刻有男生在底下偷笑，哈哈哈，他穿 S 码，自己多肥，心里没点数吗？真装。董超回他，你别说，他最近好像瘦了，没准能塞进去。笑的人越多，林静欢便越得意。他走到讲台上看着我，试图从我脸上找到一丝窘迫或愤怒，可惜什么都没有。我搁下笔，气定神闲地反问他，你觉得这件事情很惊讶吗？你不就想说我胖你苗条吗？不好意思，我穿 S 码恰好合身，你 L 码穿着像竹竿上套了个麻袋，谁丑谁知道。好了，全班都知道你最轻，你连核弹灰就2斤，你满意了吗？林静欢那点小心思被我拆穿，瞬间气得浑身发抖，一时说不出话来。董超小声嘟囔了一句，还挺凶。我欢姐也没说什么呀。我立刻望向董超，骂他没骂你是吧？我胖是暂时的，你细是一辈子，你他妈找死啊！董超猛地站起来，双目像是要喷火。下一秒，陆林突然重重踹了一下董超的椅子，巨大的声响把大家都吓住了，齐刷刷朝他望去。吵死了，嚷什么？陆林懒洋洋拖着腮，轻勾唇角。L 码我穿都大，想看竹竿上套了个麻袋是什么样子，呵呵。气氛有一瞬间安静，紧接着全班爆笑。林静欢整张脸都红了，站在讲台上窘迫到手指都蜷缩在一起。陆林你讨不讨厌？别烦你爹！颤抖的一句娇嗔，伴随着粉笔头朝陆林砸去，却失手落到了班长脸上。班长瞬间炸了，瞪着林静欢高声怒骂，有完没完？不讨论比赛报名就都给我安静自习，就考那几分还有心思玩闹呢？先聊着见，有的人就是活该，又菜又爱犯贱。林静欢委屈巴巴地咬住唇瓣，默默红了眼眶。大家不要聊其他话题了，我们讨论比赛报名。运动会大部分激烈项目都不让高三报名，除了开闭幕式的表演，只剩下一些趣味项目，比如2人3组赛跑。林静欢把我安排到了2人3组，可是没有男生和我搭档。他故作苦恼地望着所有人。我再问一次，没有男生主动报名吗？我的名字孤零零写在黑板上。林静欢故意把其他组写得很远，看上去好像我被孤立了。你们男生主动点啊，把女孩子晾在这里很不绅士的。沈依里心里该有多委屈啊？难道他人缘这么差吗？董超在下面小声嘟囔，这么凶的一个女的，谁敢跟她搭档？我怕她吃了我。林静欢刚要偷笑，陆林突然站了起来，单手插兜走上讲台，把篮球内项的报名划掉，再把名字写到了我的旁边。我和沈依里一组。林静欢愕然愣住，不敢置信地望着陆林。这时候董超阴阳怪气起来，呦，你这么主动，你是不是喜欢沈依里呀？陆林静静站在讲台上看着我，黑眸里闪烁的复杂情绪让我看不懂。我也没心思去猜，我只是不想带一个废物打比赛。发现我的冷漠，陆林转而望向董超，话里透出一股天生上位者的嚣张。你连定点3分都不会投，我主要就是嫌弃你。班里的男生们连连偷笑，话题也跟着越扯越远，没人再提陆林喜欢谁。在吵闹的笑声中，陆林又看了我一眼，黑眸里极力克制着某些冲动。陆林最终和我一组，参加了2人3组。秋末的风很大，在起点准备时，我身上宽松的运动服被吹得沙沙作响。陆林突然来了句：“你瘦了很多，学习压力大，你学你也瘦。”陆林垂眸望着我，喉头轻滚，侧过身帮我挡住了风。如果你是因为跟林静欢决裂的事伤心难过，大可不必。他那种人不值得。我略略惊讶，多看了陆林一眼。你不是跟他关系挺好的，怎么搞背刺？你不是喜欢他吗？我不喜欢他。陆林干脆利落打断了我的话。我只是觉得林静欢很开朗，有个性，所以和他关系亲近了一些。他在我眼里跟那些跳舞讨好男人的女主播没两样。这种人给点打赏逗逗他玩罢了，不配做我女朋友。陆林说得很急，眉头紧蹙，像是极力对我证明什么。可惜我根本不在乎他的解释。起跑声响起，我淡淡收回视线，专注于比赛。你怎么看他？关我屁事。运动会的最后一项是女子竞走接力，我们3人已经站好位置了，唯独不见第4棒林静欢。找来找去，发现她正在看台上和男生打闹。快点过来喷防晒，晒黑了爹可不管你。还有男生要喷吗？孙耀明过来给你喷点。讨厌，哈哈，快点转过去，别跟你爹闹。被喊了3遍名字，林静欢才惊叫一声从看台上跑下来。下一秒，她成为了赛场上的焦点。所有人都穿运动服，唯独她穿了一身 JK， 裙子卷得很短，露出了高筒袜包裹的2条大长腿。董超带着全班男生在上面吹口哨喊加油，紧接着越来越多的男生被林静欢吸引。班长翻了个白眼，大喊：“你有病吧，穿这样比赛！”林静欢扯了扯小裙子，娇声道：“哎呀，马上比赛来不及换了，咱班的荣誉更重要。”我是第4棒，和林静欢挨得最近，能明显感觉到校园记者的镜头只停留在她身上。她也发现了，回头阴阳怪气来了一句：“小易，你最近瘦了好多呀。不过有些人别幻想什么偷偷努力惊艳全世界了，美女天生就能得到全世界的关注，你不承认不行。”我顿了顿，淡定对她：“请问你是哪国的高中生？我们没有这么短的裙子，这么紧身的制服，你穿这些是为了比赛还是为了媚男？”
你觉得大家看你是因为你漂亮吗？动物园要买票，而你免费，知道吗？你骂谁呢？林静欢立刻回头瞪我，可是起跑枪响了，他不得不专心比赛。校园记者离我很近，听完这番话，默默移开了镜头，再也不拍林静欢。赛场的风依然很大，能直接把林静欢的裙子掀起来，她只好用2只手按住裙摆，小步的向前挪，中途还要忙着整理刘海，扭捏做作的样子让观众们哄堂大笑。中途董超突然喊了句：“漏了，好丑，哈哈哈！”林静欢终于明白了，那些笑声不是为她加油，而是看她出丑，眼泪一瞬间落了下来。交完接力棒，她捂着脸躲到场边套运动服。当我冲过终点那一刻，陆凛缓缓出现在场边，手里拿着一瓶矿泉水。林静欢吸了吸鼻子，赌气似的开口：“不用来安慰你爹，等你爹回班会把他们狠狠揍一顿。”话音刚落，陆凛面无表情从他身旁走过，停在了我面前，为我递上矿泉水。比赛辛苦了。矿泉水应该是刚从超市买的，还冒着凉气。拿着水的那只手干净修长，仔细看还微微颤抖，足可见内心的慌乱紧张。看到我接下了矿泉水，陆凛暗暗勾起唇角。下一秒，我拧开盖子倒在了他头上。这一幕让我想起去年运动会，你还记得你做了什么吗？你故意绊倒我，让我摔进跑道，然后林静欢追着揍你，把你扑倒在草地上，你们笑着喝同一瓶水。这句话迟到了1年，我想现在说给你听。你真是个傻逼。冰冷的水珠顺着陆凛的脸滑落，浇得他无比狼狈，眸子里写满了震惊、错愕。运动会最后一项任务是闭幕式表演，我们班抽到了压轴节目，林静欢带大家排练了女团舞蹈。明明已经练习过很多次，她竟然一开始就抢拍，站在 C 位也和其他人动作不一样，成为了全场焦点。Ending pose 之后，大家四散退场，没想到音乐比排练时多了一段，所有人都没反应，唯独林静欢笑了，在场地中心自信独舞。大家瞬间明白她又在加戏。这时候，身后的高一学妹爆发出尖叫：“天哪，她在模仿小圆转圈圈诶！我第一次看到有人改编的这么性感火辣。学姐叫什么名字？学姐太厉害了，大概是什么很火的动作。”林静欢扭着腰一圈一圈转，观众席的尖叫欢呼也一声高过一声。没想到气氛最嗨的时候，音乐戛然而止，校长拿着麦克风站了起来：“你是几班的学生？染发烫发，衣着暴露，还做那些廉价的动作，你们班主任怎么管的？谁通过的这个节目？”刹那间，整个运动场鸦雀无声。林静欢整个人都吓傻了，僵立在场地的最中央，脸上渐渐褪去血色。女孩子靠扭屁股擦边来获得关注，你很自豪吗？我不管现在流行什么，我只负责教导我的学生自尊自爱，别把这些脏东西带进校园，污染这片净土。林静欢像个跳梁小丑似的被全校人围观注目，她拼命低下头，豆大的晶莹泪珠从眼角滚落，绝望痛哭。不知是谁嘟囔了句她有点可怜，班长立刻瞪了回去。她可怜什么？不是她自己作死吗？谁也没逼她加戏擦边啊！校长讲话的时候，班主任已经在台下急得转圈圈。我们的班主任是个中年男人，据说曾是物理特级教师。他自己身体一堆毛病，老婆孩子去年也生了大病，平时没花什么心思管班里的事，才酿成大错。可他太需要这份工作来维持生活了。思来想去，班主任忽然低声问我：“我记得你会弹吉他对吗？广播站有把吉他。”我会啊。我也没想到我成了真正的压轴节目。班主任告诉校长，是林静欢私自调换了节目内容，其实应该由我表演弹唱。没有背景乐，没有排练，一把吉他一支话筒，空旷的操场和一个完全没化妆的我甚至都不知道唱什么歌。班主任却说一定可以的，这就是大家想看的压轴节目。于是我用最简单的和弦唱首周董的歌，中间还因为紧张跑了几个音。10年后，大家偶然谈起这一幕，都说这才是他们心中白月光的样子。那个女孩不太苗条，不算漂亮，也许连名字都不记得了，只记得她穿着最普通的校服，抱着把吉他慢慢唱。18岁那年的午后，风很大，我和我的好朋友们靠在一起，喝着可乐聊天，听某个女孩唱一首不完美的歌。后来我见过许多漂亮的星星，我也有了自己的月亮。偶尔想起那零碎一地的白月光，还是会不自觉翘起嘴角。你就像一个句号，画在我不完美青春的结尾。于是从你而起，我慢慢倒叙出了整个青春，那些朋友围在身边的最快乐的时光。咱老班当年真会选节目啊！运动会结束就是期末，期末之后短暂的寒假，高3彻底进入了冲刺阶段。没有人再提起林静欢的丑事，大家甚至没心思谈学习以外的东西。生活2点一线，桌上堆着写不完的卷子。某次课间操，我不舒服请假了，在桌上趴了一会，突然听见林静欢软软糯糯的声音响起：“陆凛，你爹今天不太舒服，能不能过来帮个忙？”教室里只剩下我和林静欢，陆凛抱着篮球，犹豫一下从后门走了进来。林静欢红着脸，压低声音说：“可不可以帮我买一包卫生棉？要190那种，太长了我用不了。”你有病，为什么让我买那种东西？林静欢颤了一下，委屈地咬住唇瓣。我以为我和你关系最亲密。陆凛没再看他，从口袋里掏出一包热牛奶放到我桌上，即使没有回头，也能感觉到林静欢灼热的视线。他忽然玩笑似的开口：“陆凛，你很久都没欺负沈一礼了，现在又给他送牛奶，该不会是喜欢他吧？”教室安静的可怕。陆凛装作不经意似的望了我一眼，耳廓渐渐泛红，声音坚定：“我喜欢他。”我荒唐的笑了，立刻抬头望向陆凛。好恶心啊，这不会是表白吧？陆凛自嘲似的扯动嘴角，一贯冰冷倨傲的声音染上几分沙哑：“对不起，这是表白。我说过我喜欢一个人会直接说出来，我喜欢你沈一礼，也许从欺负你的那天就喜欢了。你讲话总是慢条斯理，但很有逻辑，你喂流浪猫的样子很温柔。以前我不愿相信自己对一个胖子有好感，但后来我发现我骗不了自己的心。”教室里更安静了，死一般的寂静，因为我想说的话早就说完了。林静欢先是不敢置信，然后推开椅子跑了出去，眼眶通红。陆凛，你爹到底哪里比不上这个死胖子？他要是不减肥，你根本不敢表白吧？你会后悔的，你会知道自己失去了一个多优秀的女朋友。陆飘向我表白的事很快传遍全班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大家埋头刷题，真的没心思管这些闲事，连班里对陆凛有好感的女生都漠不关心。哦，他俩谈恋爱呀？那他俩还有时间准备一模吗？
高考一模之前，我突然收到了个好友申请，对方备注是6班江石文，我没通过。傍晚那人再次发好友申请，上次化学课坐你的位置，忘记扔掉喝过的咖啡杯，想道个歉。我花了好一会才回忆起这件事，点了通过。江石文是6班的学霸，他本人很少社交，低调到我一时记不起他的长相。他大学打算出国，前段时间专心准备材料和面试，所以现在才加我道歉。其实只是件小事，可他态度很好，于是我灵光一闪问他，如果非要道歉的话，不如帮我补习英语。我的各科成绩还算顺眼，只是英语有些薄弱，而他出国要考雅思，应该能给些指导。于是我们正式见了一面。少年长身鹤立，挺拔的身姿像夏天里的一杆竹，在人群中特别显眼。他把一身蓝白校服穿得整齐又规矩，干净的眉眼让人看了很舒服。见到我，江石文明显愣了一下。我下意识说，怎么，网友见面丑到你了？不是啊，随意评价别人的外貌是很不礼貌的事，我只是惊讶你瘦了好多呀。我现在的体重有118斤，确实瘦了很多，从前的衣服穿起来都松垮了。于是鬼使神差一般问他，如果我还像从前一样胖，你会主动加我好友，答应帮我补习英语吗？吸引我的永远是一颗美好的灵魂，而不是外貌的美丑。江石文微微垂眸，眉宇间透出一股温和之意。况且我从前就觉得你很可爱呀，像小猫果冻一样。说完，江石文拿出一张图片，告诉我什么是小猫果冻。圆乎乎的一坨果冻被做成了小猫的形状，有奶白色、咖啡色，还有纯黑。摇一摇盘子，小猫们会跟着乱动。我被他这个比喻逗笑了。江石文问我能不能把我的备注改成小猫果冻。上课铃打响，我最终摇摇头拒绝了。进班时，嘴角的笑意还未完全消散，一抬眸，猝不及防撞上了陆林阴雾的脸，眸色深沉静默，似乎还藏着股淡不可见的火苗。你喜欢那种书呆子？他有哪里好？他不打球不逃课，每天独来独往，闷到不会跟女孩子聊天。如果不是你现在瘦了变漂亮了，你以为他会对你感兴趣？陆林的愤怒在下课时彻底爆发，他将我拉到角落里，一句一句质问，沙哑的声音竟然透着股委屈。我刚要开口，林静欢抱着卷子从身边路过，他也剪了短发，用发夹随便固定着刘海，露出了一张素面朝天的脸。他朝我俩翻了个白眼，冷冷道，你爹这次英语全班第一。陆林，看见了吗？你爹不比这个女生差。陆林一副不想搭理他的样子，没想到视线收回，我竟然在笑。陆林，你知道你像什么吗？你像没更新版本的游戏。我们所有人都已经卷到 next level 了，你还停留在上一个版本玩你的追妻火葬场，你真可悲。一模之后，陆岭才意识到应该专心学习，可是一切都晚了。他最差的语文和英语，如今已经到了无可救药的地步。他最擅长的数学也频频失误，完全跟不上最新的题型。他试图放低姿态向别人请教，没想到林静欢横插进来，喊那个男生讲题，快点过来给你爹讲讲。讨厌啊，女孩子不擅长数学吗？男生捏着林静欢脸颊和他打闹在一起，完全忽略了陆岭。人家陆岭要专心谈恋爱，不像咱们眼里只有学习。讨厌，别惹你爹，告不告诉我这题的答案是几？再不说我咬你哦。林静欢娇笑着抱住男生的手臂，两人之间仿佛有一层结界，将陆岭排斥在外面。陆岭眼里渐渐酝酿出一场风暴，忍不住大吼，你们两个哪是在学习？林静欢，你不找男人会死吗？你自己又清高到哪去？林静欢被吼得浑身一抖，满脸无辜躲到了男生的身后。喊完，陆岭也觉得自己很荒谬，重重踢了下椅子离开了。林静欢用小手抓着男生衣角，暗暗偷笑。我也不知道啊，他这么生气干嘛？可能是跟女朋友吵架了吧？我挺看不起他们这些谈恋爱的人，男女就不能纯友谊吗？你们也离他远一点吧，他以后要是被女朋友染上脏病，打篮球传染给你们怎么办？陆岭离开教室时，恰好和我撞上，他合了合眼，用力拉住我的手臂。沈毅礼，我现在可能没有时间考虑恋爱的事，但如果我和你读同一所大学，你还能给我个机会吗？夕阳从窗口洒下一片橘红色，曾经我羡慕这条走廊上有他和他的青春，我站在夕阳照不到的地方，像个局外人。如今我也成了自己故事里的主角，你读什么大学，读书还是谈恋爱，都与我无关。我推开了陆岭的手，拿着试卷朝6班走去。你的人生你自己决定，别牵扯我。高考前的最后一件事是拍毕业证照片。我的头发已经长了，嫌乱，所以扎成了马尾，套上校服，相机定格在了18岁的这个夏天。林静欢路过时低声嘟囔了句，也没什么变化呀，就是白一点瘦一点，丑还是丑。班主任一直站在相机后面，对每个人说毕业祝福。他挥挥手赶走林静欢，然后笑着对我说，变啦，我觉得你变化很大，气质都不一样了。我还记得你入学时候的样子，内向又胆小，集合时总是自觉站到队尾，受了欺负也不懂得反击。我很抱歉这几年被生活的重担压垮了，没能给你多一点关心。我也很高兴你在毕业时找到了真正的自己。世界上的许多文化都靠宗教信仰来指导世俗的行为，而对于无神论者的我们，自我尊重可能是最重要的正道。我希望在你所含全部原子再度按热力学第2定律回归自然之前，他们经历过世界的所有美好，也用力地热爱过这颗有趣灵魂。高考在6月匆匆结束，别的学校都把状元贴上墙，我们校长说太小气了，他把所有考生的照片全贴上墙，每个人都显摆一下。我的分数不好也不坏，能读个本市的末流985。陆岭的成绩不太好，但他听说我打算留在本市，硬要和我写一样的志愿，然后轰轰烈烈的滑档，被一所专科学校录取。出结果的那天，他默默删了我所有联系方式。不过奇怪的是，我贴在墙上的照片被人偷走了。多年后同学聚会，偶然从满身落魄的路漂钱包里看到那张照片，看他还被保护很好，我荒唐笑出了声。林静欢和我的成绩差不多，我们又读了同一所大学，不同专业。大一军训时，隔着一个方队都能听见他的笑声。据说他只用了3天就跟教官和所有男生混熟。报告教官，你好帅。徐宇鹏过来，给你喷点防晒。快点过来，别惹你爹生气。哎呦，烦不烦啊？小心你爹咬你啊！你爹奶凶奶的。我捂嘴偷笑，看来又要有一群人被他毒害。没想到第2天训练，林静欢和教官打闹被总队长发现了。总队长问林静欢叫什么名字，林静欢嗲嗲的嗯了几秒钟，笑道：
我不告诉你，除非你说公主，请告诉我你的名字。总队长眸色一凛，罚他和教官站军姿到中午吃饭，罚全方队100个蛙跳。他们专业的人连连哀嚎，有个女生撸起袖子冲了出来，左右开弓甩了林静欢几巴掌。死妹难表，不搭理你，你还没完了。是个男的你就想舔，实在痒你就拿鞋底子抽几下呢。我记住你了，我一定让你有个难忘的大学4年。听说那个女生有几位社会上的花臂哥哥，开学骑的是一辆哈雷，家里特有钱。我想林静欢的大学生活一定会非常精彩。姜时文去英国读了本科，他人还挺好的，顶着时差帮我复习4、6级，无论多困都会接我的视频电话，帮我耐心分析生活中的琐事，还经常给我寄来一些干拌面包和黄油。我们读的专业差不多，大3那年恰好有机会，我申请到了交换生的资格。爸妈知道姜时文，于是放心的将我送上飞机。落地时，英国正在下大雪，走下摆渡车，帽子上积了几片雪花。姜时文在机场里等我，一头乌黑的头发被修剪得很整齐，五官褪去青涩，透出一种很端正的帅，仪态挺拔，冷清的气质仿佛和雪夜融为一体。见了我，他倏然展露出温柔笑意，欢迎来体验英国留学生活，小猫果冻。我笑着朝他跑去，帽子上的雪花赖赖飘落。这一年就抱您的大腿啦，姜老师。对于起外号这件事，不知哪年开始，我们已经互相默许了。他坚持叫我小猫果冻，而我管他叫英语老师。去家庭宿舍的路上，我向姜时文说起一件有趣的事。去年期末，我在学校见到董超了。哦，就是我们班一个讨厌的男生，没考上大学当街溜子呢。高3运动会你还记得吗？我唱了首歌，竟然被他录下来喊白月光，我真是无语。他真的不是存下来嘲笑我吗？我那首歌都跑调了。姜时文很轻很轻的笑了一声。他高3才发现吗？我可是高1就发现了。发现什么？发现我跑调。姜时文摇摇头没解释，唇角勾着笑，带我驶入一片漂亮的雪夜。介绍一下你的房子吧，在我隔壁哦。未来1年就拜托小猫果冻邻居多多照顾了。全文完。